哎呀，他爸爸的奶奶，这天咋那热的我都睡不着，真想叫我全身的毛都薅掉完，那样肯定凉快的很。嘿嘿，你个憨熊，这点温度都扛不住吗？真丢咱的熊脸，热都喝着凉飞。二哥，给我弄一口。喝完凉快多了，估计一会儿得窜稀。我的乖，这肥有点湿气了。我方喝了咋光窜稀？那你再去河里挖一缸去。知道了，二哥。哎呀，热毁了，真想叫我的毛都薅掉完。哦，喝凉肥喽。哎呀，对劲。这是啥？哦，原来是光头强的钱包，那我都给他送过去，顺便蹭个空调。强哥，你干家吗？我这来蹭空调嘞。不是，你的钱包掉了。没人吗？我放到3，你要不回我都当你同意了。3，我进来了。我的肚嘞，这屋里跟冬天呀，实在太凉快了。我的乖，这应该都是空调吧？我那个包，我那个胶，我那个梅花螺丝刀，毁了！光头强回来了，我得赶紧藏起来。哎呀，热毁我了！不管，我得将空调开到底儿。哎呀，太得劲了啊！我得歪一会儿，困毁了。哎呀，毁了，露馅了。你这咋回事？哎呦我的孩子！哎呀，再毁我了 ！Hello， 强哥。你个憨熊啥时候进来的？滚出去！强哥，我是来还你钱包的。我的空调。我先走了 ，goodbye。我亲爱的小空调。